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您收看格雷传奇故事，我是主播聂飞。中国人养老啊，一贯信奉一代管一代，做父母的养老肯定要找子女。但是我们今天要说的呢，偏巧就是个例外情况。故事呢要从一场特殊的诉讼说起。这里是南京市六合区人民法院的民事诉讼厅。80岁的卞秀珍老太太啊，正在嚎啕大哭了。老太太满头白发，哭得差点背过气。她正作为原告控诉被告呢。卞秀珍老太太表示，被告不给我养老，让我老无所依。那被告是谁呢？就是这两位，一位叫宋桂云，是老太太的儿媳妇；另一位呢叫李强，是老太太的孙子。这两位任凭老人如何哭闹，都不显得十分漠然。但是在了解了这家人的情况之后呢，审判员却觉得很纳闷。宋桂云的丈夫，也就是李强的父亲，是卞秀珍的大儿子，在1994年的时候因意外去世了。卞秀珍除了这个儿子以外呢，还有一儿一女。老人还有一儿一女呢，那他为什么不找自己的亲生儿女呢？莫非是因为他们有困难？情况恰好相反，老人的一儿一女呢都在本地，而且条件都不错。不仅如此，庭审现场的这个旁听席上，老太太的这个亲生女儿还出现了。她一直在观察着法庭上的动静，对老人显得挺关切的。真是越来越让人看不懂了，老太太为什么要绕过有赡养能力的子女，揪住已故儿子的遗孀和孙子不放呢？老太太表示，这是因为我跟他们有一份正式的协议，就是这份赠与协议。注意哈，这份协议呢对我们今天要说的这个事情意义重大。协议呢是签订于2013年的7月3号，老人跟儿媳妇宋桂云约定，愿意把自己唯一的一套房产赠与宋桂云作为交换，宋桂云要负责老人的养老问题。哦，是这么个情况。但是这么一来呢，这事儿可就更怪了。老太太有儿有女，可是她的房子不给亲生子女，养老不找亲生子女，反而要找到媳妇和孙子。老太太这心里都是怎么想的呢？为什么这事儿最终又闹到法庭上去了呢？说起这个问题呢，各方当事人都是一肚子的怨气。但是随着他们的讲述，一个听上去有些热闹又有些苦涩的故事也呈现出来了。首先开口的就是案子的原告80岁的卞秀珍，他说出了一段听者伤心闻者流泪的经历。老太太说的是2013年，我这身体越来越不好了，这个时候媳妇宋桂云突然上门了，说是要给我养老送终，还说了这么一番话。你告诉他，这个房产你给我，你不能给儿子，儿子是个姐，你要给我，等于我是姓你的，一当顶一当顶，顶起了，我的办法呢，我甚至好讲，老奶奶肯定不放心，我们经过法律。卞桂珍表示，儿媳妇宋桂云当时说的可好听了，说你虽然有一儿一女，可是女儿是外姓人，儿子生的女儿呢也是外姓人，如今李家上下就剩下你孙子李强一根独苗了，这房子你不给李强还能给谁呢？卞秀珍老太太说自个儿呢确实有那么点老观念，这就点头了。可是万万没想到，从此这就进了套了。但是老太太说的当时呢并没有注意到这条款里头呢有这么两条，卞秀珍将房屋马上赠与宋桂云，并且宋桂云可以自行处置受赠房产。也就是说，老太太还在世的时候，这房子就得归宋桂云了。宋桂云这么着急为的是什么呢？卞秀珍老太太说，签完协议不到一个礼拜她就明白过来了。宋桂云呢，他竟然把房子给卖掉了。正如文件所展示的那样，宋桂云用卖房的钱买了一套新房，写了儿子李强的名字。动作还真是够快的。事情说到这儿呢，让人
不由得要为卞雪珍老太太捏一把冷汗了。房子易主了，他还能落到什么好处呢？哎，说起之后的事儿呢，卞雪珍老太太是悔断了肠子。老太太表示，我跟儿媳妇约定好了，她每个月给我300块钱赡养费。问题是2014年的元月过后，我这身体就越来越差了，每个月300块根本就不够看病吃药的。2014年2月11号这天，他上门向媳妇讨要赡养费，可是媳妇宋桂云呢，竟然对这个婆婆动手了。宋桂云看上你了，欠住一头一本子，他当头一眼，你还要走，就一闷过去。我就抱两头头昏的，到高烧了，他走了高太大了，我拉一个听了，那眼骨子一高，才5度的人，啊，高太大，我说了。说了和他无多少时间的。老太太展示了她的伤痕累累的照片，表示她所言非虚。哎，回首往事，老太太真的是悔断了肠子，伤透了心。像你对我好的，老太太你现在过来，你这样对待我了，啊，啊。你这样子骗我，你诈骗犯了，你告诉你骗到手了，就不管了，不骗死了这个房子，我要要政府这房子，我要给他反悔，我要了，我不要这抚养。不得不说，老太太所说的这个版本简直让人心里拔凉，也难怪她在法庭上哭得那么伤心了。但是听了老太太的这个说法呢，宋桂云和李强却坐不住了，他们马上就反驳起来了。但是这反驳的内容嘛，却越听越匪夷所思了。这样是人啊，都要讲道理，这样是我们做的不好。我要做的不好，你吵你讲，我都不要你吵。对不对？我拿3个人给你打个通知，你拿走都没得急、我们做成这个样子啊，意思是这个想要叫什么呀？我现在得感觉到这个卷怎么写、这个卷子到底怎么写？哎，我们自己做成这个样子，他反过来告我们。当孙子的这个李强开始大呼冤枉了，他们究竟冤在哪儿呢？宋桂云说，因为这房子那是老太太哭着喊着要给我的。那公啊，我知道的，你这点信号。我找东西，谁个东西？谁个东西给你？我说谁东西是谁什么东西啊？不是，现在不对，你什么？谁个东西？到时候不要我死的了，到时候他们来等着吵事的，你肯定要考虑到这一点。我都讲了，给要洗澡的，老二肯定不需要。我的东西，我给个幺八袜子就行。这跟老太太所说的完全就是两回事儿嘛。但是宋桂云信誓旦旦的点头，说这绝对是真的。包括卖房，那也是老太太哭着喊着要卖的，而且更不可思议的情况还在后头呢。媳妇宋桂云表示，老太太说我们拿棍子打她，还虐待她，这都是撒谎。2014年2月11号这天，老太太号称被打，实际上就是来闹事儿来了。你骗子，你开门啊！我出来，我就骂你，喊了你扯，烦死了！我走了，我带你到九回去。你知道了，我把门开。然后我就带到结婚，然后他就躺在地上，哎呀，你打我，我喝的，我刚好，我手机走去，我也没得防备，我直接就到楼底下，在2楼找个手机报的。宋桂英说，从头到尾他都没碰老太太一根指头，可是老太太呢，反而在他们家里头搞起了破坏。那这都是呢，我这门都是钢门的，你看，全部砸成这种情况，你说他就用地，你看，地上面全背掉了，那手机，从这个门也堵进去。然后是晚上那天晚上是搞到这，也是报警的，对不对？警察来的，警察来的，11点多钟警察过来的，警察过来的，我们一直搞了1-2点钟。哎呦，瞅瞅铁门这模样，啊，力气是真够大的。宋桂云说了一个截然不同的版本，但是这个版本吧，越听越玄乎。一个80岁的老太太突然哭着喊着要求儿媳妇收下自己的房子，然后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失心疯一样的去吵去闹，她图个啥呀？还有她手上的伤那么严重，这又是怎么回事呢？这个时候，宋桂云呢出示了2件极具反转效果的证据。证据之一是什么呢？是一份报警记录。据出警的这个警察说，报警人是宋桂云。等警方人员赶到的时候，卞秀珍老太太已经不见了。直到第二天，卞秀珍老太太在警方的通知下才来到了派出所。那孙子是他直接诬陷我，不就诬陷了吗？哎，我再换位思考一下，我要是打他的话，警察不给我带走，是不是换了？是啊，谁见过这么理直气壮的打人者呀？
宋桂云表示，当天报案的时候，老太太并没有受伤，也没有来做笔录。可是第二天早上，她突然满手是伤，跑到派出所去了，这才有了那几张伤痕累累的照片。可这也太反转了，要真的是这样，老太太图啥呢？但是反转的事情还没完呢，宋桂云又拿出了第二件证据。这是2013年7月份以来卞秀珍老人所有的看病收据。看病前呢，磕磕碜碜，什么什么这样乱七八糟，看病从来一分钱没见他掏过。宋桂云又说出了一个完全不同的版本，他表示老太太自从签了协议之后就搬了过来，和他们母子俩一块住了，这期间煤气水电吃住都算宋桂云的，那说好的300块钱赡养费只是给老人的零花钱，除此之外老太太自个儿还有退休金。我说这个钱呢给你搁多了，我说你自己本身拿460，也就是说老太太一个月有760块钱的零用钱，而且注意哈，这钱仅供零用，遇上看病吃药什么的都是宋桂云母子掏钱，半年下来这收据都攒下了这么一大沓子了。而且还要特别提到一点，老太太在2014年2月份不是大闹了一场吗？后来呢就不跟宋桂云母子俩住一块了，可即便是这样，宋桂云母子俩仍然支付了老人此后的看病费用。哎呀，事情要真像宋桂云所说的那样，他们哪是背信弃义啊，简直就是以德报怨。哎，但是这事儿说到现在吧，有些事情反而越来越让人琢磨不透了。既然宋桂云没有虐待老人，也谈不上有意欺诈，那老太太的那无名火究竟是从哪儿来的呢？这个时候呢，宋桂云连同李强突然若有所指的说了这么一番话：受外界影响，老太太不是这种人啊，外界的压力她受不了了。我有一种想法，当时我一直不怪老太太。你们就不要再受别人挑了，自己80岁老人风里来雨里去的跑来跑去，2月份的时候过完年嘛，这个又天那么冷，我说你干嘛？受了外界的影响，被人挑拨。啊，被谁挑拨呀？这时候宋桂云就开始语出惊人了，他表示还不就是老太太的那个宝贝女儿吗？如果不是她在背后挑事，这个家哪会闹成现在这样呢？此言一出，顿时就让人联想起了法庭之上旁听席上卞秀珍女儿的那个身影。是啊，卞秀珍老太太的女儿在整个事件当中她究竟起到了什么作用呢？还有那个一开始就非常让人困惑的问题，卞秀珍老太太有儿有女，她为什么要把养老问题交到媳妇和孙子手里呢？随着卞老太太讲述，一条让人五味杂陈的养老之路渐渐浮现了。卞秀珍老太太把儿子的遗孀和孙子告上了法庭，说我给了你们房子，你们却不给我养老，但是老人明明还有一儿一女，为什么要让第三方养老呢？卞秀珍老人表示这实在是无奈之举啊。卞秀珍一开始呢是想让女儿给自个儿养老的，他还表示我一套房子可以在房产证上加上你的名字，但是女儿呢紧接着就问了个问题，这个赡养费怎么办呢？女儿表示每个月最多给母亲卞老太200块钱生活费，但这显然是不够用啊。卞老太呢就想让女儿再加点，可是女儿这就爆发了啊，你只给我一半的房子，还想让我一个人给您养老，这怎么可能呢？你房子不是就带我一半名字，每个死了还带他们准备一份，要是我一个人我就全对，他就意思叫别人取消，取消呢当时我很高，我整个黑一个月病哦，花都讲不上，整个省人压老了，我看病。哎，赡养老人的义务到这儿成了讨价还价的买卖了。当初养孩子的时候怎么就没有衡量一下值不值得呢？哎，要说卞老太呢也是个强硬的人啊，他一怒之下就把女儿从这房产证上除名了。可是这么一来呢又得考虑养老的问题了，这个时候儿媳妇登场了，但是对于她登场的方式如今呢大家都说法不一。看我把我别人老已经成了个机会就老就天天盯着说老兵组长给房子给我，房子你给我给我享福。他说这个哎呦我做错一件事，我什么事做错了？不是我房子带爱情，我是带的跟他好好过不好。哎那不行那不行啊，他这个对我不好。但是不管怎么样吧，养老的事儿呢落在了儿媳妇这儿了。而且不知道基于什么原因，老太太对于这套房子的这个归属做出了一个巨大的让步，她直接就把房子赠予给了儿媳妇，并且是立即马上。
是啊，女儿是亲生的，有赡养责任，已故儿子的媳妇儿没有啊。为了让自己老有所依，老人做出了这个决定。还好这次呢，总算没有所托非人。从种种表现上来看，宋桂云母子俩呢还是尽到了赡养义务的。啊，既然如此，为什么最后闹上法庭了呢？宋桂云这边又开始控诉了，说还能为什么呢？本来嘛，头几个月还好好的，可是2014年1月份，我这小姑子突然插进来了。反正手里我妈又找到我妈，我妈也能掉又掉。就是自打他跟老太见面之后，老太就跟他厂子里面找他，老太就出去讲，他女儿给他这个合同带给人家看了。我女儿讲的，人家看不准合同了，这个房子要不到，问他可以多要钱。他说他就老怀疑我挑拨，我到你家单位里我就讲的，我说你放心，我不会挑拨呀，我要挑拨我不是人养书生，我就讲的，我就跟他俩发誓赌这个啊，我说只要你对老太好就行，对老太看你行，他懂了，他老是怀疑我在你的挑拨，他懂了，他说女儿不差这一杆，不会来这个事情。宋文英说，老人的女儿呢是恨人有笑人无，心里不平衡。卞秀珍的女儿却说，我是担心我妈上当受骗，我才劝我妈防着点大嫂。那么老人变成今天这样，真的就是因为女儿的劝说吗？哎，还是让我们从头来推演一下卞秀珍的心路历程吧。说起来嘛，挺心酸的。卞秀珍已经80了，摆在她面前的头等大事儿就是养老。可是她都遇到了什么呢？先是女儿给她谈条件，让她感觉到没有人会平白无故的帮自己养老。然后是媳妇，卞秀珍老人总结了上一次的经验，直接就把房子送给了媳妇。可是这么一来呢，他失去了所有经济上的依仗，他唯一能依仗的就是媳妇和孙子的良心。这么一来呢，老人内心的惶恐和煎熬就可想而知了。这个时候，外界的压力也扑面而来，一毛钱都没了，你怎么这么糊涂呢？你外头玩那么多朋友老天，你不听人家有人做了公园玩，不听人家说说吗？他我给他糊涂了。这是一个量变达到质变的过程。那随着时间的推移，人嘛，你这个讲话你讲一遍两遍说十遍，讲话也变成真话，慢慢慢慢的嘛，老太就给大家说的弄就肯定这样子了，然后叮铃咣啷叮铃咣啷啊，找点小摩擦了，然后给你搞点小问题了，然后最后到二月份之后直线升华。卞秀珍老人的心态失衡了，他担心媳妇和孙子对自己照顾不利，所以呢，去医院的时候什么检查他都要做全套，什么补品药品他都要吃个遍，他不断的找媳妇宋桂云要钱，不断的要孙子带他去看病，一时之间这个家里头奶奶母亲小姑子孙子简直就乱成一团了。八月份说浑身不舒服要看，后来我打电话给我姑，我说到底什么意思，后来我姑娘，你就带她做个体检呗。我说行。做完之后，第二天拿报告，下午拿的报告。不，我把我一看，哎呀，胆固醇高，两百多的，两百多抓的要挂水，他们要吃油。他骗我的，说什么问题没得，都蛮好的。他就暴露死，那我不能轻死的。我拿到传染病去给他们一看，他说这老太要挂水，看过了老太讲叫他开两个几个月，他不肯开，不肯开呢，后来老太又打电话给我。我说你想你去开吧，不，你不懂，不是钱的问题，不是鱼的问题，不好开。那不是开油事情，这个要看效果的。你房子承包的一些一毛孩子承包了，下一回还是离开，就这么干子，我找不着。你把钱一个客服，把那个养子钱开给我，我办这个，反正我看你我自己。都说男人手短，拿了人家的房不仅手短还气短，宋桂云开始躲避婆婆了。而卞秀珍呢，找不到宋桂云就直接去了一个地方，孙子的单位。第二天早上他回到单位来，然后就说你他不带我看病，不带我怎么开约。我没得办法了，我抓不到要钱了，怎么办？我又跑到市里，一个早上去，一个晚上下午去，反正天天要去一趟，一等等半天，等半天我讲了，他说那里就七百多块钱割了，你就是买油也割了，我说我还买一盒买钙瓶也割了，饭都割了。本身这件事情跟我
我作为他的孙子是没有任何关系的。首先签协议的签是我妈妈，第二个呢要履行这样一种责任呢也是我妈妈。我作为我只是他的孙子，他感觉就是说他找不到，因为我妈没有单位嘛，退休了嘛，我有个单位，而且嘛又是政府机关啊，就拿这样一种感觉要挟，就每天就是到单位给我造成一种这种压力。我们自己做成这个样子了，他反过来告我，哎，然后到单位，哎，你看看去散布谣言，到居委会了。他到幼儿园那里面，他到幼儿园去了。直接就幼儿园门口。幼儿园老师讲，今早他怎么能这个样子？他最近又去你单位了，不就是20号吗？20号去的。那今天不早上也才去？今天早上就去。这就触到了宋桂云的逆鳞了。宋桂云36岁守寡，一个人辛苦把儿子养大，好不容易给儿子找了一份不错的工作，再这么闹下去，儿子的工作都要被搅黄了。宋桂云呢，开始对婆婆横眉冷对了，结果呢，自然就加剧了老人的恐慌。她一纸诉状，把媳妇和孙子都给告了。在法庭上，老人是失声痛哭，控诉媳妇和孙子的无情，要求判决里协议无效，收回房子。按说都到这地步了，还不如把房子还给老人算了。但是宋桂云却说不行，我要是还了房子，不就说明我们真的错了？现在你不是钱的事情，包括他们的话也不是钱的事情。哎，就是感觉不平衡，哎，就是要来捉一捉，让老太太闹一闹。今天坐在原告席的是我的奶奶，其实真正的原告不是我的奶奶，而是一些别有用心的人，想从老人家的身上得取一些利益的人，置老人家这种晚年的幸福生活于不顾的人，把老人家推上了这样一种原告席，这样一种风尖浪。庭上庭下，话里话外，李强都没有怪过奶奶，他一直在指责姑姑，说完全是姑姑造成了今天这个局面。真的是这样吗？还是让我们先来看一看判决结果吧。法院认为，宋桂云母子俩履行了合同规定的义务，尽到了赡养照顾老人的职责，所以驳回了老太太的诉求。案子并不难判，难的是老人的未来该怎么办呢？你们喊我吃饭了，带我一个意见了，这个违建呢，以前给什么给第二个搞了老大是我舍不得买，还便宜我第二天子我也送到家，李强我说张总我赌你，你赌不赌？赌不答应，赌你，这单终生来给你。老太太依旧很没有安全感，觉得大家都对她不好。那么在老人的赡养问题上，究竟谁错了呢？错在哪儿了呢？错在责权不分，赡养老人本身就是子女的义务，这种义务是不应该有任何附加条件的，相互推脱讲条件，这本身就是一种违法和不孝的行为。至于老人跟第三方抚养人签订的那个协议，法律界人士呢有个比较推荐的做法，那就是签署一份遗赠抚养协议。这个协议呢，甚至比遗嘱还具有法律效力。只要你尽到了抚养责任，老人过世之后就可以依法继承遗产。这样一来，既安抚了老人的情绪，也保证了第三方的利益。好，各位观众，非常感谢您收看今天的传奇故事。如果在您的身边有什么新闻发生的话呢，欢迎您通过屏幕上的联络方式告诉给我们，好让我们大家一起来关注。好，今天节目就到这儿，再见。